羊也阴完了，我们煮的肉也熟了吧，去看看。哎，熟了。看这小黄辫，蘸上辣椒，蘸上韭菜花。太香了。嗯，起来吧，快。嗯，天亮了都。哎妈，哥，这羊咋跑我被窝里来了？估计你那被窝里边暖和吧。起来。来，哥给你熬点奶茶吧。行，哥。来，兄弟。哎，哥，来，奶茶里边泡点肉吃。小心呐！啊，这骨头上的肉啊，啃得干净一点。啊，以后能娶到漂亮的媳妇儿。我知道了，哥。哥，我吃的干净不？可以。天气暖和了，这些肉啊，再不吃的话都化了。黄边牛排。下锅煮吧。一个人吃煮两块就够了，来放一把家乡的大颗粒盐，煮两个小时就可以了，熟了。哎，都脱骨了都，给，好，给抓起来了。蘸点韭菜花，哎，蘸点辣椒。方便一下，吃好了吗？吃好了，快点回来啊！哎，又想把我留下来放羊啊？我走呀！哎呀，这半天了，小心还不回来，不会是走了吧？我看看。哎，走了，这家伙。
熟了吧，兄弟？熟了吧，哥？我给你看看啊。哎，熟了。好香啊！累。来，兄弟，歇一个，不要客气啊。自己来。哎。吃呀，吃坏了吧？就吃点。吃好吗，兄弟？吃好了，哥。好长时间没吃到这么好的黄焖牛排了。就在这儿给哥放点牛粮吧。啊？哥，我又来了。哎呀，稀客吧。来来，往上坐。哎呀，小心呐，学坏了啊你。昨天不是说方便去吗？等你一晚上不回来了都。哥，今天没煮肉吗？锅里边有个羊腿，我看看啊，我给你捞出来。行。哎，熟了。哎，好了，羊腿。来，韭菜花、辣椒。来，自己动刀吧。好，知道了，哥。辣酱，韭菜花。嗯，哎呀，你是真赶上了，羊腿都煮好了你就来了。嗯，吃吧，哥。嗯，我看外面天气怎么样啊？好像下雨啊。这家伙又跑了。